世人尽是我路漫生不尽人情，可每次我遇到你，总会心疼。你用这种方式报复我？对不起。爱情这东西，是从第一眼起就决定了的。你长好看。哪儿好看？哪里都好看。如果这是一场注定的久别重逢，如果只是宿命中的一部分，那我再也不会放开他的手，独自面对此生。那我会一直牵着他的手，走出另一段人生。过来，这里才是你的家。我叫叶魔龙。你是我的门生。我和他你分得清吗？如果我回不来了，有他替我好好爱你。安生，救命！你回来。开心的是你，要是陆满生永远回不来了呢？我会祝福你，至此陌路。放我出去！我们要找一出戏是吧？我就陪你演到底。不许背叛！不许背叛！你给我滚开！如果没有大家的善意，你是走死街头了。哥，醒醒啊！你们每一个人都有重新选择的权利，我不甘心。